大家安，我是小高 ，A.K.A. 代冲生孩的专家。那今天呢，小高又不小心帮观众啊冲到村的传家之宝。那这位幸运的观众是谁呢？啊，是两天前呢、啊，他请我帮他看一下他的生孩。谢谢老板，也祝福你青春永驻，永远不死。爱你哦。谢谢老板，也祝福你青春永驻，永远不死。谢谢，谢谢我的阿大妈。谢谢老板，口无力。那我今天刚好帮观众凹完声塔之后呢，啊，有一点时间就想说啊，帮他看一下啊，我们帮阿大妈孔无力看一下他的生孩。关键时刻呢，交给我来出手啊！关键时刻。交给我来出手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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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哎，没有攻击了，哇哩嘞，真的耶，哦，就在我找到攻击配置之后啊，来了一刀未剪版来喽，传家生孩来了，暴击。暴击 10.5 OK 暴击 10.5 可以耶，共鸣解放大攻击暴击，祭品之力，三个将召唤大攻击，没有骗各位。大攻击，我就说了吧，关键时刻呢，交给我来出手啊。那这个能是啥呢？哎，这一个普攻，共鸣效率，小攻击，嘿，也可以，小攻击，普攻伤害。共鸣效率三个，谢谢老板，也祝福你青春永驻，永远不死，爱你哦。谢谢老板，也祝福你青春永驻，永远不死，下下爱你哦。孔古力哥，贪一点的话普攻伤害，但是我们不贪，共鸣效率也行，不贪小攻击。哎呦，我是怎么这么贪呢、啊？没有错啊，我就是最贪的主播呀、啊！哎呀，怎么可以不贪呢？这种东西能是一点就是一点。哇塞，怎么这么猛啊？我再戴眼镜好好看一遍啊，好好看一遍，好好看一遍。哎呦喂呀，哎呦喂呀！哎呦喂呀、啊！用到官服，孔古力哥哥，哇，看的真的是赏心悦目啊！孔古力哥，这个给村刚刚好，这个已经是村最猛最猛的五个词条了，猛到不行了。怎么真的最后一个来普攻伤害加成啊？我都想都不敢想啊！虽然不是我的账号，但是我看的真的也是很爽，冲深海爽。